这是 Keychron 最新推出的 K3 蓝牙机械键盘，是全球首款支持热插拔的矮光轴机械键盘。作为 Keychron 的最新力作，这款键盘继承了所有 Keychron 键盘的优点：多设备支持、RGB 背光、长续航、低价格。我选择的这款 RGB 加茶色光轴的版本的众筹价呢是74美元，比零售价便宜了10块钱。和我之前的 KE 87键白色背光版的零售价呢是一样的，整体而言并不算太贵。因为这款键盘解决了我平时使用上的许多痛点，即便依旧不完美，但我还是非常推荐的。大家好，我是哈利，今天我们就来聊聊我在使用了 Keychron K3 矮轴机械键盘几周后的感想。我们还是照例先来开个箱。键盘的包装呢很简单，盒内只有快速指南、说明书、Type-C 编织数据线、Windows 系统的键帽和额外配色的 Escape 键以及灯光键帽，2个额外的矮防滑脚垫、拔键器、拔轴器、K3 本体以及一个防尘盖。值得一提的是呢，这个防尘盖之前的 K1 是没有的，所以正常使用基本上几周就要清洁一次键盘，挺麻烦的。有了这个盖子就能够在不使用的时候有效防尘，减少清洁的频率了。外观上 K3 还是沿袭了 Keychron 键盘一贯的极简风格，键盘呢采用了 75% 的配列，84键的布局。即便如此该有的功能键还是一个不少，并且快捷功能键还照搬了 Mac 的布局，因此 Mac 用户呢可以更快的上手。整个键盘正面看不到任何的指示灯和开关，2个波动开关呢都被安置在了键盘后部。键盘的后面呢还有一个 Type-C 接口，可以拿来充电或者通过 Type-C 进行有线连接，这样在不支持蓝牙的设备上呢就可以直接使用了。Type-C 口的旁边呢还有一个充电指示灯，这个小灯呢在电池不足的时候呢会闪烁红色，当电池充满的时候呢小灯又会亮起绿色，提醒用户拔掉 Type-C 线。在背光关闭的时候 F8 键会显示和电源指示灯一样的颜色，方便用户查看电池状态。只不过呢这个背光比较暗，所以不太容易看得清。作为一款轻薄型矮轴键盘， K3 整体尺寸呢非常小巧，仅为 30.6 乘以 11.6 厘米，最厚的地方呢只有 2.2 厘米，重量呢不足400克，方便携带的同时呢也更便于收纳于较低的显示器支架下。键盘的顶板和边框和 K1 一样采用了铝合金材质，但不同于 K1 全身铝合金的设计， K3 的底板呢是塑料材质的。底板上由于没有设置高度调节的支架，所以 Keychron 采用了不同高度的前后防滑脚垫，以形成一个更符合人体工学的角度。K3 的键帽和 K1 一样采用了常见的 ABS 塑料材质，与 K1 不同的是 K3 使用了樱桃 MX 的轴心，因此呢可以比较容易找到兼容的 PBT 键帽。官网上呢也列举了几款兼容的键帽，不过需要注意的是，由于 K3 的卫星轴的位置并不适合轴心在一条水平线上，因此带有平衡感的按键呢可能无法完美兼容其他厂牌的 MX 键帽。K3 呢可以选择加大龙的矮轴或者 Keychron 的光轴，加大龙有红、青、茶3种轴色可选，而光轴呢则还多了黑、白以及橙色，以满足不同人的喜好。光轴的版本支持热插拔，可以在官网选购其他的键轴，更换全部或者局部的键轴。考虑到上次选红轴翻了车，所以这次呢特别定了茶色光轴，就怕选错了轴又得重新买键盘。茶轴触发力度呢是50克，键程 2.5 毫米，上手以后呢感觉还是非常不错的，按键声音清脆，反馈明确，按压力度适中，手感和薄膜键盘非常的接近。我个人呢因为用了好多年的薄膜键盘，所以还是非常喜欢这种手感的。之前的红轴 K1 呢由于按键触发压力很小，且没有段落感，因此呢手搭在键盘上呢非常容易误触，而 K3 在触发之前会有明显的段落感，且触发压力更大，所以完全没有误触过。之前选择红轴主要是觉得轻轴太响了，而万万没想到红轴因为容易一按到底，反而更容易敲击底板，发出哒哒的响声。相比之下呢，茶轴反而感觉比较安静。
Keychron 全系列键盘都自带背光，用户可以选择白色或者 RGB 的背光。RGB 版本呢支持了18种不同的灯光效果，包括了固定颜色、动画效果或者互动效果。每种模式呢又有10种配色方案。虽然无法自定义每个按键单独的颜色，但这么多的配色方案应该还是可以满足大部分人的喜好的。RGB 版本相对于纯白来说，亮度似乎没有那么高，而且 RGB 上的白色背光并不是独立的白色 LED， 因此呢会有些微微发红，类似于浅粉红的颜色。如果单纯只是希望有背光，那我觉得白色的就可以了。我个人使用下来呢，在背光开启并且打开节能模式的情况下呢 ，K3 能够大概用5到6天左右，而 K1 呢则能够坚持7到8天，差距呢不是特别明显。而且呢，因为 Keychron 的键盘都可以边充边用，所以一般情况下也不会有什么问题。需要注意的是K3 开启节能模式之后呢，10分钟之内没有进行输入的话呢，会自动进入待机状态。这个时候需要按任意键才能唤醒键盘，重新连接设备。Keychron 键盘的连接速度并不是太快，基本上每次唤醒呢都需要大概5秒钟左右。而你在这5秒钟内输入的任何东西呢，都不会在连接后自动重新发送到电脑上。这一点罗技的 K380 就做得比较好了。K3 和家族里的其他键盘一样呢，也是支持多设备连接的。通过蓝牙呢，可以连接3台设备，另外呢，还可以通过 Type-C 接口连接第4台设备。蓝牙模式下，按 Function 加数字123可以切换对应的设备，将拨块拨到有线模式呢，则可以连接第4台设备，还是非常方便的。好啦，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你喜欢的话呢，别忘了点赞和关注哦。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见。